这个活的螃蟹吃完以后，你都不想吃那些冰鲜的了。说实话，要不是因为他们家上了这个蓝龙，我觉得我这辈子都吃不上几回。看这个生蚝，朋友们，这锅螃蟹太喜欢人了。花盖蟹、面包蟹，还有大闸蟹。发现一个大闸蟹个头不大，但是膏特别多，黄也特别多。又开荤了，朋友们，以后不是我花钱来吃不吃的问题啊，是老板可能要倒找我钱，然后说你再别来了，因为太能吃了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幕后带你测评去吧。哎，我想想就想笑啊，朋友们，239那个自助，你们说又涨到299了，然后活动价是269一个人，对不对？你们让我去测评，我跟我姐又要花500多块钱，给不给我报销？每次都让我花大价钱，你说我做探店容易吗？他们有那个520块钱的这个情侣餐，你说我跟我姐能不能搞个情侣餐？就为了给你们探店啊！上次我姐都没吃啥东西，这一次我来拍，让我姐吃个够，好不好？上次都浪费一张券呢，538块钱。扫码成功。今天带了个计算器啊，我就看我能不能吃回本。269一个人啊，真真实实花的钱的啊！你们吃过这个蓝龙没有？在新疆卖1公斤是120啊，必须来2桶。对，我今天不把500多吃回来，我跟你讲啊，我今天就不出这个门。拿它的时候也还是要小心一点哦。刷你抖音，你经常刷我抖音哦。经常发的我都经常约别人吃。你经常进上去还可以吧？可以，还可以啊。这个是花盖，不是梭子蟹，个个都活的。你看这大钳子，多捞几个，这玩意儿100多块钱1公斤呢。吃就吃这个品质啊。对，大闸蟹有公有母。这一个得多肥美呀！海螺比我上次和上上次来吃的大了啊！这个个头的海螺啊，我在海鲜市场我都不舍得买。贝类啊，是蛏子，这个是比蛏子还大的啊，蛏子的爸爸，大号的贝类。现在是8点10分啊，鲍鱼捕获，一铲子就是将近10个啊！你看啊，10个就是50块，50。100，这一桶100块，再多来几个，150，30，30块钱一桶，50，每次来这儿他都得哭，你知道吗？冰鲜区的螃蟹1种、2种、3种、4种、5种，不会吧？你们猜我发现了啥？面包蟹认识不？这玩意儿在过年的时候都得90多到100块钱一只啊！熟的黑虎虾，这个可以拿上2个啊，有肚子你们可以拿点，这个也贵呢。你们爱吃的，他敢这么放，我就敢这么拿，来一个行。哎，看那边。这么多八爪鱼也有呢，捞汁八爪鱼啊，也是不限供应的啊，占肚子的很这玩意儿。好多女孩都特别喜欢吃这个鹅肝啊，烤扇贝和烤生蚝啊，烤羊腿、烤全羊、烤鱼。哇，烤肉新增了不少，红柳烤肉也有呢。男人们的加油站啊，再好的饮料都诱惑不了我，值钱又好吃的东西，颜值很高啊，甜品。上次你不是说你没吃够吗？对，这次给你吃个够。为了给大家测评他们家这个自助吃起来划不划算，我专门带了计算器。第一锅将近1公斤的全活蓝龙100啊，这2盘。这些啊，现在都先不算，它是餐巾纸不要钱，我记得啊。收到来了。好，谢谢。269的自助服务就是没得说，有求必应呀。享受的就是服务和品质啊！又来了吧？哎呦，谢谢谢谢。哇，上次给大家测评，我姐就没吃饱。因为一直在给我拍摄，这次我自己拍，然后让我姐多吃点啊！你把相机放那，只有自己花钱吃的，自己说啥才会心安。来上一块鹅肝，这老板啊真舍得，蒸好的所有东西啊，全部先拿出来。什么这卤虾、那个虾、那个虾的，都没有新鲜的活的好吃啊！哇，快看！黄很像螃蟹的黄的味道，看这个蓝龙。蒸出来了好多的虾黄，40再加上刚才的270，310块钱成本回来啦！果然是钱花哪拿好，只有鲜活的海鲜才敢让你用锅蒸。第3锅花盖蟹、面包蟹，还有大闸蟹，再加个310啊！不会吧？已经吃回本了。看这个生蚝，朋友们。1公斤海螺算50块钱，差不多。然后鲍鱼30个150，就算它100块钱的三文鱼吧。哎，我们已经吃回本870了啊！这花盖蟹很鲜美啊。啥？老板要把我拉黑？我就算是吃1个星期的方便面，我都会来他们家吃他们家的自助。好了，就这样了，拜拜。